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我们一个顾客啊，之前夏天的时候买了我们一台这个美国空调，今天又整了一台啊，当然这台是整的比较好的，是1级能效的。等一下安装的时候给大家看一下啊。好空调还有美国新兴派啊，这款是变频1级能效的啊，然后是外机是双排动管。空调我们装在这个房间啊，顾客床都收拾好了。它这个是一个厂区啊。胡师傅，你今天怎么来了嘞？配合小哥工作是吧？哦呀，你看胡师傅这个腿还没好啊，一瘸一瘸的来了。哎呀，我都没看到你们。哎，开工了？开工啊！见证奇迹的开始了啊！美国新兴派怎么样？还怎么样？我上次装过了，效果是非常的完美。完美就行，1级能效的。必须1级能效的。上次你不是腿瘸了吗？我不是号召兄弟们干的吗？哦，叫你干你不干，能干就干，不能干就不要干，知道吧？我们要坚持这个原则的。内机造型就是这样啊，非常的漂亮，新兴派。有光锃亮嘛？必须有光锃亮。然后这个是新国标1级能效的啊，35 1.5P 的啊，而且这款空调非常的节能省电。空调好装啊，然后是背后走管，等我们直接掰过来，家里看不到管子啊，非常的漂亮。这款空调啊，其实就是和我们前2期拍的那个语音空调是一样的，只不过这个空调呢，它分2款，一款是带语音的，一款是不带语音的。今天我们装的这款呢是不带语音的啊，所以说呢效果是不变的，只不过少了一个语音模式啊。挂板定好了吗，瘸哥？哟，对，定好了，这么快呀？我还在包管子呢，你看小哥包的管子可以吧？好穿哦，小哥包的管子非常的好穿，嘚一下就出去。哟，你这1个月没干活了，这个定的挂板还可以吗？啊，一点缝都没有吗？我还以为你这一个腿瘸了1个月干活，估计不太行了，估计要跟新手一样重新练一下子，把膜撕掉。怪这款空调内机大啊！这款是变频1级能效的啊，使用起来呢是非常的省电的。因为它的压缩机用的是国际知名大品牌，用的比较好。今天小哥非常积极主动啊，这个空调重不重？蛮重的啊，60斤。慢点，这个道路崎岖不平啊。你不在的那1个月，我这什么天生神力都练出来了。哎呀，小哥马上要跨栏了，哎呦，慢点啊！哎呀，还行。人家种的菜啊，别踩到菜了啊。空调我们就放在这个位置啊，因为它这个地方都是土啊。然后这个老板他是做木材生意的，然后垫了个这个，下面有垫了一边有2块大砖，就在这么个情况啊。这款呢它是变频的，而且是 R32易燃易爆制冷剂啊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环保型制冷剂啊。这种制冷剂呢对大气层是无污染的，然后必须要抽真空啊，因为不可以抱有那个侥幸心理。很多人觉得，哎呀，装空调简单，我利用制冷剂来排个空啊，这个是不可以的啊。变频空调，尤其是 R32易燃易爆的，必须要抽真空，抽15分钟啊。抽真空的话也是比较简单，我们把2根管子接上去以后，就把它直接接紧，阀门不开的前提下把它接紧，然后把这个加油口等会儿下掉，抽真空就行了啊。还是那句话啊，这个 R32易燃易爆制冷剂啊，非专业人士请勿模仿啊，千万不要想着自己能装啊，不要自己装。现在开始抽真空啊，抽个15分钟。马上我们来看一看这个空调的外机啊，外机是双排的铜管，看到了吧？小哥没忽悠你们吧？绝对的满版双排。这个空调外机铜管是单排和双排有什么区别呢？有的人说，哎呀，小哥，我买的空调好像是单排的，我买的好像是双排的。其实这个双排和单排是有区别的啊。双排的，它这个换热效率越高啊，这个室内的制冷制热就越好啊。咱们也就可以这样说，就是外机的铜管它是数量越多越好啊，数量越多越好，所以它的效果就越来越好。你真正到了那个夏天40度的时候，单排和双排你就能明显感觉到制冷是不一样的啊，因为它双排的换热效率非常的高，所以这个冷气啊就会非常的充足啊。
你不要看这一点点的小洞，它吹进去，夏天吹进去的热风啊，那也是非常影响空调效果的。好，抽真空时间到了，我们把这个管子要下掉了，先开一点点细的，然后再下粗的。OK， 拿走吧，火叔，好了，好，慢点，慢点，慢。那小哥做事还是可以的啊，每一台空调的线基本上都包起来的，这样美观一点。上一期视频发过了以后呢，然后有很多网友问，小哥你卖的这个美博空调啊，保修多少时间啊？我们这个空调呢，正常保修是6年啊，全国联保啊，不管你是在全国的任何一个城市啊，只要你这买了这个空调，都是保修6年啊。小哥呢上一期视频没有讲啊，确实是一个失误啊。然后既然你们问到了，这回我就想起来了啊。马上胡师傅开机，然后我们测试一下，看看它的噪音大不大啊。上一期呢我们已经测试过了，但是很多人不信，这回又是一个新的环境，然后在新的环境、新的地点啊，下面堆的是木头，我们再看一下它的噪音情况怎么样。现在空调已经运行了啊，声音是非常的温柔啊，我们再来听一下。看小哥离这么近，听到吗？都已经贴近这个空调了。我把起子摆看。啥？起子摆那边看一下堵不堵？起子摆这不稳得很吗？它噪音小哎。你这放这个哪测得出来呢？你也没声音啊，没声音。哎呀，反正就是声音特别小啊，兄弟们。冷气来了吧？来了。效果beautiful。有点冰了。有点冰，那你离远一点。你这个不是现在比较虚弱嘛？哎呀。腿虚弱，人还是挺壮。哦，可以。好了，下来，等一会儿我们给大家看一下效果就可以了。现在空调开着呢，你看一下，效果可以吧？燃气非常好啊。空调我们装好了，然后顾客刚才看过效果了，效果他是非常的满意，因为他之前就买了一台。如果是效果不好的话，他就不会考虑买这一台了。所以说，对于效果来讲，这个顾客是非常的认同的。还有就是这一台呢，它是变频1级能效的，相对来讲是非常省电的，然后用的压缩机和电机都是非常不错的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